够吗 ？OK， 这个够。嗯，没事。肝儿还有别的吗？我要肉肠，也是团3个。3个是吧？现在没有蛋皮的。行。三斤肝还有什么？喂，沙肠。什么味道？要黑胡椒和原味。好嘞。压1根吧。你这是3根吗？对。3个耳朵吗？然后2个耳朵，2个耳朵分开一个。都开买 ice。原味在哪儿呢？这是原味。这是1个耳朵。露露下午啥时候在？露露一天都在，一天都在。耳朵切吗？耳朵切，2个都就是分开装，然后切，然后2个耳朵吗？对，你要做什么？等会儿。没了，耳朵没了。不要吗？这个不是吗？这是留的。就1个耳朵了。去找找，不行我就退了。我等会儿啊，我再摸索一下啊，我再摸索一下。可能就剩1个了。没。你给拿一个，从那里面拿一个。拿一个啊，别后悔啊。不后悔。您切了啊。分开。没有对吧？饼你要吗？要。然后我想要，你吃酸排骨吗？2瓣。不要酸排骨。然后我想那个再来点肥肠。饼你要几份啊？要2份。好，耳朵这里装一个。哎，哪个？加2个饼。猪舌好吃。然后猪舌。怎么了，大家这是？猪舌，然后也是团的。